是我逢人便说海南好，去吃开了几十年的古早糖水，去吃板凳上的公鸡碗清补凉，去吃海南粉，去吃热气腾腾加蛋的厚安粉汤，去吃开了几十年的文昌鸡，去吃小料多多的儋州米烂，去吃没有鸡屎的鸡屎藤糖水，去吃酸酸辣辣的海鲜糟粕醋锅，去吃2元1个的嘎亚包，去吃现烤的海南烤鸭。去吃咸香的古法盐焗鸡，去吃3颗椰子的椰子鸡火锅，去吃深夜海南炸炸，去吃板凳上的海鲜意面汤，去吃海南酱蘸芒果，去吃海鲜现捞的海鲜大排档，去吃斑斓椰丝包，去喝贝爹多多海南老爸茶，去吃现炖的砂锅香草鸭，去吃现焗的海南砂锅包，去吃黏糊糊的灵水酸粉。真的好爱海南美食啊！